线上购物独特一点，找好东西就上 CT Social。先来看一下双方的先发五人，在猎鹰的部分，李汉生、郭少杰、苏奕进、金恩，还有德古拉。那在台啤永丰云豹的部分，蒋玉安搭配林信宽、李奇伟、克罗马、威廉斯，这套阵容跟上一场比赛，就是昨天的比赛是一模一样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三位裁判老师，分别是黄博维、庄志军，还有尤辅荣。这场比赛即将要展开了。赛前云豹邀请到啦啦队女神李多慧哦，担任跳舞的嘉宾，而且还进行开球。开球是用投篮的方式，而不是一般往上抛而已。那是台湾的开球方式。那日本跟韩国篮球的开球方式跟台湾还是都没有得力的行为啊。是。威廉斯犯规，那现在还是猎鹰的球，金恩三分外线投进了。蒋玉安，中距离的跳投没有。克罗马进攻篮板反攻，哇！传出双位数的助攻，代表说他其实在分享球帮队友找机会上面也做了灵光，但是他的中距离跟突破，还有他突破之后找到队友的能力，对于豹的战力非常有帮助啊！哇！小安昨天有23分进账啊，表现非常精彩。林信宽昨天只有3分，而且有5次犯规，打得比较闷一点。林信宽，裁判哨音响了，交给小球哦，结果被挤掉。转换快攻，郭少杰，哇，变换节奏上篮得分，他都没有出来啊。再看一下，算脚步，对，运用身体，用一个反手。8-4，猎鹰暂时领先。李汉生，哇，掉到篮下面的这个 play 啊。李汉生找到郭少杰，开后门。这个球真的，李信宽来，将近230公分的德古拉。哇，克罗马，今天给到郭少杰上来没进，但德古拉后面的跟进来得及时，最佳第六人来了，高级会，对，他上来就是来带动速度哦。小安外线的出手，很多身体对抗，对，他的防守策略是对的。金恩给到左边郭少杰外线没进，德古拉进攻篮板，威廉斯昨天面对库萨斯，至少身体的强度上还扛得住哦。哎，对，所以我倒觉得说，对于台钢猎鹰来讲。可以要求金恩假动作之后，再传给队友李汉生外线的出手，至于猎鹰有机会把领先的分差拉大。李汉生自己的小人物上篮没进，德古拉进攻篮板，金恩在底角 ，Nicholas King 跳投进，金恩篮板给到德古拉，德古拉跑得很快，再看一下。金恩下篮板，第一时间传球，你相信吗？跑快攻的是230公分的，现在那边等球啊，是他是住在金门都不回来了，冲很快啊，11分了，德古拉，苏奕进，哇，打的云豹有点喘不过气，汉密尔顿现在上来，简伟如也来到场上，地板球给到外围的简伟如外线的出手进。但制造他的犯规麻烦也是一个方式。我们来看一下前面，你看突破之后吸引了5个云豹，现在格瑞菲上来了 ，Eric Griffin， 白萨的3分，你看这一个简单的回传球，控黄镇，高景伟，地板球给到威廉斯，这2分要紧就比格瑞芬。给瑞飞 Griffin 要来的强多了，对，这个损耗还蛮大的，是你应该让他休息的，就上来1分多钟又下去了，最后的10秒钟，第一节比赛结束。金恩给到格瑞飞，格瑞飞杀进去，这2分他哪持续来控球。林信宽外线有空档，他金恩1对1的空间也被压缩了，对。最主要是云豹的防守加强。蒋玉安绕过了德古拉 ，N1 净算加分。哇！全世界看一下，再来看蒋玉安的精彩表现，360度转身之后再把球给投进，有湖人就有麻烦，因为你球根本塞不进去，但意识是有的，对，拼劲有展现出来。对对，球队就是需要这股气啊。那威廉斯已经是个人3次犯规了，金恩，哇，篮下空掉了，蒋玉安给到汉密尔顿。
很快要掉球了，小安发生失误，给到白萨轻松的上篮快攻者。Justin Hamilton 中距的跳投，对，昨天汉密尔顿下半场比较存在，库鲁马凯雷高做步上篮得分，哇，这一球哦。克罗马换手运球之后，再用一个横向的，今天有12分进账，4篮板一助攻，地板球找到汉密尔顿，用小抛射，真的战局大翻转。运动场上有讲赢球治百病，在篮球场上你把球投进了都可以治百病啊。是，瓦德古拉高进位，回到克罗马节奏缓下来。因为不管面对布拉还是德古拉，你必须把节奏打得更快。哇吼吼，聪明啊！接关键，云豹找到一个解决防守的问题啊，利用防守来重新控制的比赛。Hamilton 越打越顺手，我觉得这个点对他的信心，对于整个团队都有带来蛮大的帮助哦。传出来，结果被克罗马抄走，给到前面的高景伟，轻松的上篮得分，对猎鹰来说很伤。郑伟给到了汉密尔顿，很精彩哦，已经拿下13分，而且 Field Goal 是8投6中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他要把他的速度升，有不错的高度哦。小抛投或者都可以看到他今天有所发挥。他替补上来13分8篮板的进攻篮板，他的投篮命中率高得吓人哦。今天汉密尔顿真的拼劲，然后整个斗志也是非常高啊。猎鹰的进攻时间跟比赛时间剩下5秒差距，这一个阿雷乌是在陷入危机的时刻，猎鹰更需要金恩能够跳出来。下半场第3节比赛展开，郭少杰外线的尝试没有进，球拨打出来，蒋玉安拿到。现在云豹场上，蒋玉安、克罗马、林信宽，还有汉密尔顿及李奇伟。汉密尔顿在篮下又拿到2分。你看，在第3节，汉密尔顿就先发了，对，反而是威廉斯在板凳对上来，因为威廉斯面对德古拉真的比较没有办法，要用速度来对抗。对，云豹就发现说汉密尔顿第2节上来，那他整个在速度去压制德古拉上面做得蛮好的。哇，今天云豹的翻转哦，就是靠汉密尔顿。金恩转移到另一侧，再交给德古拉。哇！最近传出来，李汉生外线出手了，这里迫使云豹必须把防守圈给缩小。猎鹰在第3节开始打了一个8-4。蒋玉安假投真传给到 Kiwi 外线，进，拿到球给到李汉生，蒋玉安发生失误。金恩转身，就是先变谁呢？看谁更厉害。对，哇哦！从篮筐的右边晃到那16分、6篮板、7助攻、4超级，两队用了2、3区域联防的防守都一样，对，主要就是把整个节奏给放慢，然后有效的对位，让对方在整个战术执行上遇到比较大的困难。克罗马给到威廉斯，组织队友好的出手机会的能力，金恩外线的出手，今天有3个3分球，克罗马给到威廉斯。德古拉扛上来，他绕过去主教练的身上，再看一下这个右手直接架开了，对，是出手没进。威廉斯过人之后上篮得分，威廉斯今天攻下15分。苏一静转移到另一侧，菲尔如再传出来，金恩外线拔起来的出手精准。蒋玉安中路回出来，林信宽外线没有进啊！威廉斯进攻，场上的比赛持续来进行。云豹的球，蒋玉安传出来，猎鹰认为蒋玉安有走步，但裁判没有想上。克罗马拿到球之后给到威廉斯，这2分还是要到了。猎鹰球，云豹确实打得很拼啊！回到比赛，简伟如。给到金恩，但第一时间球没拿好哦，篮下的落后。金恩今天有22分进账，我抛投没进啊，自己想要补，有了。克罗马过人之后踩一个脚步，金恩给到吕基尔再交，简伟如地板球再回给金恩，面对黄色的防，你又是 playmaker， 你又是球队的第一进攻点。
也是球队最重要的终结者，关键球。双方维持一分的差距。高景伟给到黄镇，掉给克罗马，绕出来 ，Kiwi catch and shoot 没进。威廉斯进攻篮板，马上打回去。今天威廉斯也攻下23分，有11篮板。胡凯翔，苏奕进，现在摆上的是胡凯翔。Kiwi 没有出手，往里面带，面对德古拉抛投得分。高景伟给到克罗马，踩了个脚步之后上篮得分，就比技能简单一点，而且更有效率啊，蛮利落的，对，很利落。这刀片嘛，是你就像刀一样，手术刀该切该割的时候你不要放过，而且不能拖泥带水。林恩把他扛在一定的距离了。高景伟给到黄镇，拿球就投。进攻时间跟第三节比赛时间相差大概6秒。高景伟抛投没气，正进跟28分来那么精彩，但是就像坤哥讲的，其实他在很多不同的层面都带给球队贡献。你看他无所不在，又把这个进攻篮板给捞了回来，走在路上都可以捡到进攻篮板。体育外线吹判，两边的总教练都蛮有意见。黄镇传出来，体育给到黄镇，假动作没有出手，给到克罗马，面对德古拉后仰跳投得分。吴宇奇，但是在这个结尾应该是要换德古拉下。今天克罗马19分、7篮板、10助攻，又是一个接近大三元的表现。外线变得更谨慎，把握性更好。克罗马直接杀进去，打得很快。骗起了汉密尔顿，在禁区里面抢攻，来制造云豹的麻烦。哇，迪斯走了这个传球，克罗马给到右边高景伟上篮，球又被我进哦，然后后面还追了一个犯规。哦，这个犯规是吹在克罗马身上，5号。高景伟今天有10分、2篮板、5助攻的表现。德瑞菲踩进去，裁判哨音，刚才这个 play 走底线，踩个欧洲步，插板把球给打进。对，克罗马自己又杀进去了。上你做全场压迫是错是对的。对，在防守端做一个不同的调整，来扰乱云豹的进攻嘛。克罗马大三元哦，刚才有刷下篮板。对，对猎鹰来讲，这些本土球员，你只要有机会，必须要去攻击篮筐。对，不能够不断的传球。高景伟跳投有信心方面就不一样。对对，云豹真的从第二节开始，本土球员就打出信心了。云豹仍然不能掉以轻心。蒋玉安换手之后，自己的上篮得分，换下刚才小安的这一次得分。换手运球空中，哇哦！苏玉静掉球了，发生失误。克罗马给到高景伟上篮得分，那很难赢球。是，对。所以在云豹的部分呢，这也是他们这一次例行赛单场最高得分了，之前最高是110分。这时候必须要投了，必须要死马当活马医。对。幸好没有大碍，持续在场上。李汉森这个给球有点惊险，郭少杰给到苏奕进，开后门，进克罗马真的是神偷啊！又是失误啊！给到克罗马上篮得分，最大的罩门啊！对，克罗马今天不只是大三元，他还有5次的超级，跟篮下苏奕进抢成一团哦。最后是李汉森拿到，直接掉到前场。这样的一个失误，金恩跟克罗马的等级的差距就在这个15秒。猎鹰还是要抢快，地板球给到金恩上篮有了，球在威廉斯手上的话应该要犯规了。高景伟持续的消耗时间呢，恩一的从篮筐的左侧带到右侧，然后再一个后仰的跳投进，真的是拆解炸弹式的出手，他还是投进了，这真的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他带球的速度，他的敏捷性就是比对手好一些哦。球发进来给到克罗马，最后10秒钟，最后云豹把剩下的时间耗掉，猎鹰没有犯规，最后比赛就是100。